德国电视一台在报道中援引慕尼黑安全会议主席伊申格尔的话称， G20 领导人峰会的各主要议题，中国都扮演着至关重要的角色，没有中国参与，全球多个危机都无法解决。气候变化在加速，然后人类的工业呢在里面是有一定作用的啊。然后中国又是第一工业大国，所以中国的态度极其重要，是吧？如果中国不配合，那其他人类在做也没意义了。所以中国在这方面做了很严肃的承诺，这就是一个好消息，这个本身就是好消息啊。另外呢，这个中国做一个样板，我相信也会带动一些别的国家这个学习，这样也可以示范作用。所以中国发挥了双重作用。外界注意到，尽管 G20 峰会同意需要将全球变暖遏制在 1.5 摄氏度，但宣言几乎没有包含任何具体行动，也没有对实现净零排放做出预期承诺。英国《金融时报》称，意大利外交官希望峰会能为气候问题的突破铺平道路，但发展中国家和发达国家对该问题的看法截然不同。此前，欧盟委员会主席冯德莱恩批评一些国家在资金支持穷国减排方面留下缺口，他呼吁美国迈出下一步。格拉斯哥气候大会主办方的英国首相约翰逊上周也表示，贫穷国家可能要到2023年才能收到富裕国家承诺提供的1000亿美元的援助，比原定时间晚3年。We stand at a pivotal point in history. Humanity faces stark but clear choices. We either choose to achieve rapid and large-scale reductions of emissions to keep the goal of limiting global warming to 1.5 degrees, or we accept that humanity faces a bleak future on this planet. 气候大会揭幕前夕，美西方国家所谓气候施压行动已提前上演。就气候议程，美国总统拜登尽管内政压力山大，其一手推进包含绿色能源发展动议的基建议案仍在激变中，但他昨天却在罗马记者会上向中俄及沙特3国施压，直接点名指责3国未就碳排及绿色能源发展提出新动议。 We've made significant progress, and more has to be done, but it's going to require us to continue to focus on what China's not doing, what Russia's not doing, and what Saudi Arabia's not doing. 部分西方媒体也大肆将气候大会的关注焦点放在中俄等国领导人不出席上。英国《独立报》甚至称，英国召集此次峰会的雄心因此受到最沉重打击。还有批评称，中国在气候方面的国家自主贡献目标不够有雄心。但事实是，从去年20国集团利雅得峰会守护地球主题编会、气候雄心峰会，到今年生物多样性公约第15次缔约方大会，中国最高领导人站在人类永续发展的高度，一以贯之推动构建人与自然生命共同体，重申中国将力争2030年前实现二氧化碳达峰，2060年前实现碳中和。这意味着中国作为世界上最大的发展中国家，将在最短时间内完成碳排放强度全球最大降幅。G20 罗马峰会上，习近平主席提出中国构建碳达峰、碳中和、1+N 政策体系等重要举措，展示了中国言必行、行必果的大国担当，为全球应对气候变化注入了强大的正能量。外交部发言人汪文斌周一还以一组数据给这些西方舆论上了一堂课。他表示，发达国家从碳达峰到碳中和，欧盟将用71年，美国用43年，日本用37年，而中国给自己规定的时间只有30年。欧盟、美国、日本所用的时间分别是中国的2.4倍、1.4倍和1.2倍。汪文斌还指出，科学研究表明，全球气候变暖是温室气体累积排放的结果。发达国家在过去200多年的工业化过程当中，一直向大气排放温室气体，对全球气候变化负有不可推卸的历史责任。比如，美国人均历史累计排放是中国的8倍。历史上，美国曾拒绝批准京都议定书，退出巴黎协定，严重损害了全球合作应对气候变化的信心和效果。当前气候变化给人类生存和发展带来严峻挑战，需要各国合力应对，包括美国在内的发达国家应切实遵循共同担有区别的责任原则，正视自身的历史责任，展现更大的雄心和行动，率先承担大幅减排的义务，同时在资金、技术能力建设等方面，切实帮助发展中国家提高应对气候变化挑战的能力。
长期关注中美关系的中国人民大学教授辛灿荣对深圳卫视记者表示，西方媒体之所以在气候大会期间炒作中国议题，一方面反映西方虽然对气候问题给予了高度关注，但实质上却拿不出太多有效的举措，只能借舆论增加谈判筹码；另一方面，则是忧虑中美紧张关系会给气候变化议程带来不确定性。德国经理人杂志周日表示，格拉斯哥气候大会是应对气候问题的最佳机会，但美国和中国之间的紧张可能让达成共识复杂化。环保人士和专家正打算在格拉斯哥气候大会上特别关注中美关系，这不是什么秘密，中美之间有许多差异，但合作是达成全球气候协议的唯一出路。而香港《星报》的社评更是直白地表示，限制地球升温取决于中美降温。更离谱的是，拜登在出席 G20 峰会期间出访梵蒂冈，80多辆汽车组成的超长车队在意大利首都行进的画面引发热议。英国《每日邮报》称，拜登此次行程为期6天，据估算造成的二氧化碳排放总量约为1000吨。为运送超长车队，美方甚至动用2架大型运输机。美国总统的空军1号专机以及凯迪拉克野兽防弹轿车都是有名的碳排大户，长期遭到媒体批评与质疑。还有不少外媒将美方这场排量惊人的污染之旅称为教科书式的虚伪。我觉得变化比我想象的快，然后它一个必然结果是什么呢？行动能力不行。那么你行动力越不行呢，他越要吹牛。它言辞就越高调，那么一段时间它是可以蒙骗世人，久了最后会成为笑话的，知道吧？短期内没事，长期啊老是这么干，吹牛然后不兑现，吹牛不兑现，最后会成为笑话的。这不是一个健康的国家那个形象啊，这对美国未来是真正的挑战。相关话题来连线特约评论员吴卫，吴先生您好。联合国气候大会已在格拉斯哥揭幕。美国总统拜登昨天在罗马记者会公开声称，对俄罗斯、中国及沙特3国缺席 G20 气候峰会未展示气候雄心表示失望。您对此如何看？是的，美西，拜登总统年事已高，故左右言他的本领却不见当年。我专门回看了拜登这场记者会，我认为首先有必要搞清楚拜登被问到了一个什么问题。路透社记者 Jeff Mason 问了2个问题，第一个是外界十分关注拜登总统是否能够在国内相关法案尚未表决的情况下实现在格拉斯哥峰会上做出的承诺。第二个问题是舆论与许多 NGO 普遍认为此次 G20 峰会在气候问题上的承诺太过平庸，外界也批评这很可能会影响到接下来召开的联合国气候变化大会。请问拜登总统如何回应？看完这2个问题，大家就回过味来了。人家路透社记者其实问的首先是美国的内政问题，因为拜登总统拿着一张尚未经由国会老爷签字画押的空头支票，就来到了罗马，来到格拉斯哥，对气候问题高谈阔论。外界当然担心这位老先生夸夸其谈的背后究竟有多少承诺是可以落地的。拜登总统施施然回了一句：“我相信这份法案会在国会通过的。”随后他话锋一转，就开始将外界的批评引到了所谓俄罗斯、中国以及沙特3国元首没有现身会场上。他的原话是 basically didn't show up， 基本上没有露面，这显然是不符合事实的，这口锅我们可不背。事实上，习近平主席这2天一直在北京以视频方式出席20国集团领导人峰会，并且发表了重要讲话。国务委员兼外长王毅则作为习主席特别代表在罗马现场与会。明眼人都能看出，不存在拜登那句所谓基本上没有露面的情况。更何况本次 G20 峰会原本就因为疫情防控的需要，采取了线上线下相结合的方式进行，没有对各国领导人的出席方式予以限定嘛。所以我个人分析认为，拜登总统甩锅中俄元首没有露面的背后实际上是想选择性无视一个事实，那就是发达国家并没有履行巴黎协定当中涉及的为发展中国家提供资金支持的相关义务。这显然与中国这些年在国际场合上做出的一系列减排、碳中和承诺相去甚远。更何况，俄罗斯总统普京在视频讲话中也给出了俄方2060年前实现碳中和的承诺。从这个意义上讲，巴黎协定能否在掌声中前行，球已经传到了以美国为首的 G7 国家们脚下。好的，谢谢吴先生以上的分析，请您保持在线，我们稍后还会继续连线您，谢谢。